国、英格兰还是和局？来，你选好你就咬它，谁会晋级？谁晋级嘞？谁晋级呀？法国哦，法国了。你选法国？真的吗？法国就会晋级哦。选了它你就咬它，哎，是谁呢？你咬和局哦，和局，克罗也可以，你到底会不会啊？还是选和局？这个是荷兰呢，然后这个阿根廷，你觉得嘞？他们谁可以晋级呢？谁晋级？非洲唯一耶，非洲剩他哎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也咬哦，你也咬摩洛哥哦。哇，那这样子要怎么解嘞？吉利亚，这样妈妈要怎么买运彩啊？啊，有人看得懂吉利到底在表达什么吗？